有本事你妈选周公瑾，真的不是我看不起你。梦梦来我们这了，梦梦来我们这了。你别选周公瑾了，哎，只剩周公瑾和珊珊了。爸，我要带周公瑾赢，带高手赢有什么厉害？有本事带菜逼的。我操！男总，我跟你说一件事情，我不是菜逼，我是高手，玩这个我很猛。我把图都告死了，我把图都告死了，我杀了。等你呢，等你，他成个你干嘛？幽剑，幽剑，哥哥，幽剑。周哥，你他妈，你是个废物啊，周哥！我操，两个！哎呦，这枪具嘛！我操，你想要跑？我漂亮！周哥，回头检测一下。左边。地图左上角，地图左上角闪了。来了！你上这边，右边这里，右边知道你脚步了。周哥直接冲过去拉他，周哥怕个拉他。等等，周哥，右边。哇！牛哥，我操！周哥他妈杀四个！笑死我了，这大！你们刚才没看到周公瑾的操作？周公瑾的操作整的笑得你妈断气。他们也懵了。不好意思。你他妈！我不想跟他玩了，知道你永远在打自己人，我他妈不玩了。我跟你打。哎呀！你们听懂了？我打了他一枪。这个枪我不能打了，他这个枪看起来很恐怖啊，大哥。我这枪来刀你。来刀我！我操！牛逼爆头！你扔枪干嘛？你扔枪干嘛？出门右边、哦、把包捡了，快，还有30秒，快捡包周哥太狠了吧。我来别怕，我先冲走。上面哎呀，他妈笑死我了，真他妈！